大家好，我是家电维修邓师傅啊。客户拿一个这种电饭煲啊，你看，不是电子的，是手动的。以前就是大部分是这种款式的电饭煲，现在打开不通电，我们看一下什么情况啊。过螺丝，这个螺丝打开一敲就出来了啊。这看一下它的原理啊。这个电源从这边过来，红线，这里一个。这个就是煮饭开关，煮饭开关的话呢，这样打开它就活上，饭好了它跳上断开。这里一个，这边温度保险直接到这个发热盘，这里有一个贴片的啊，这个是保温器，就是给饭保温的啊，这个跟这个开关是并联的。跟这个开关啊，这个煮饭开关是并联到一起的。这里一个磁杆，磁杆就是到饭的那个煮熟的时候，它就会自己会弹起来。磁杆的原理就是这样。好，我们现在来量一下它的电路啊。不通电嘛，不通电我们就先想到量这个温度保险管。温度保险是好的啊，看到没有？温度保险是好的，温度保险是好的。我们再来量一下这个煮饭开关啊，煮饭开关是这两个点啊，等于跟触点一样，也是通的。那我们再来量一下它的这个电源线，看到没有？电源线坏了。我们量一下这条线。看到没有？这一边不通，这一边通，说明这个线坏的啊，线的质量太差。这也告诉我们啊，现在这个维修啊走了弯路，我们应该维修要按部就班，先要检查线，再检查电饭煲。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啊。